劳力士手表能戴成这个样子，我也是很少见了。严重的磕碰导致狗牙圈掉落，镜面破裂，表带也是松松垮垮，下坠的比较严重。打开后盖确实惊艳到我了，这个表明显进水严重，而且长时间没有处理，制动坨比较松垮，已经刮伤甲板了。主要原因就是黑色的防水胶圈已经丧失了原有的弹性，水汽腐蚀导致制动坨发黑，这种水质一看就是没有1年也有半载了。制动背面的甲板明显的看得到磨损下来的金属碎屑以及较黑的油污。2个红酒轮子看这个状态也是不行的，坨芯中间的油污以及金属碎屑都快堆满了。字面指针的水质显而易见，这是长时间的氧化腐蚀，没有及时处理。现在这种情况也只能听天由命了，尽力给它擦拭干净，恢复一个较好的状态。听天由命的主要原因呢，是因为擦拭指针字面是免费的。腐蚀的甲板零件加入药水清洁，这样子才洗得干净。常规的清洗保养已经无法把表面的附着水质、油污清洗干净了。经过手动机洗以后，一套连招下来，手表机芯也恢复了干净洁亮的整体效果。所以手表一旦出现了进水起雾的情况，一定要及时处理。3至5年的常规机芯保养非常的有必要，除了可以正常的延长手表的使用寿命，也避免手表出现损坏、过大的维修费用。接下来就是沉浸式的保养、调校、点油，恢复原有的精准走时了。机芯修复完成以后，接下来我们针对松松垮垮的表带进行修复工作。使用专业模具逐一拆解表带节，可以明显的看到中间的钢柱被磨损变形较大的坑位，这也是松垮的主要原因。磨损较为严重的位置进行补钢修复，再依次打磨修复平整，恢复原有的品牌工艺。磨损严重的表带中心钢轴更换全新，按照原有的大小比例统一组装。手表的整体外观再依次进行美容翻新、打磨修复，恢复原有的品牌完美外观，修复整体的磕碰划痕。装配完成以后，进行密封检测，防水结果显示通过，手表走时也恢复正常，表带也恢复了其原有的挺拔平整身躯。最后一起来看一下修复好的整体外观。今天呢，依然是快乐英俊的修表匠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